今天来一兄弟家接几只小鸟，这几只小鸟在他邻居家的管道里面筑巢，被他邻居给拆了，然后又送给他，因为他没有时间，就送给我了。兄弟顺便带我来他家楼顶欣赏一下他养的鸽子，都在下蛋呢。这里还有2只，这里有一只公的，听说是手养的，很亲人，正在孵蛋呢，见面就咬我，还说让我带回去。我挺喜欢的，但是不想养那么多。在兄弟家坐2个小时，我就把这几只小鸟给带回来了。这应该不是八哥，就是丝光椋鸟，因为只有这2种鸟喜欢在别人家管道里面筑巢，所以被拆的也挺多的。先给它们搞点吃的，这个料用温水搅拌均匀，呈稀饭状态，1到2个小时喂一次，每一次喂到不张嘴就可以了。别说，它们胃口还真的挺大的，一直在吃嘞。吃饱之后，在窝里面给它们加了木屑，然后放到保温箱。只要是保温措施做好，食谱正确，喂食的周期正确，基本上都是没什么问题的。第2餐给它们喂一点蛐蛐和少量的面包虫。又是新的一天，感觉它们已经大了一点，继续给它们干饭。又是新的一天开始了。我觉得这几个小家伙现在胃口是越来越大了。看我吹个口哨啊，一吹口哨，他们就张着个大嘴巴，眼睛好像也睁开了一点缝。喂蛐蛐，这一点肯定不够。谁的嘴巴张得最大喂谁？哎，2个蛐蛐一口就吃了。来，你来一个，你也来一个，张嘴。中间这一只特别能吃，你再来一个，没有了，一口气就把我准备的蛐蛐全部吃完了，肯定还没吃饱，等一会儿再喂吧。现在基本上可以确定，这3只家伙就是丝光椋鸟，因为我们这边丝光椋鸟的数量也挺多的。看肚子上这个白色的羽毛，这就是它们的标志。随着它们一天天的长大，身上的羽毛越来越多了，以后胃口会越来越好，所以说营养方面也要加强，这样它们才长得快。而且这个阶段真的是一天一个样子，变化特别快。就刚刚那几个蛐蛐完全不够它们塞牙缝儿，等一会儿再给它们搞点吃的吧，根本都喂不饱啊。看我吹个口哨试一下啊，只要一吹口哨，他们就知道有吃的了。这个大嘴巴。然后前2天，一粉丝也给我寄了2颗丝光椋鸟蛋，在他家卫生间的管道里面筑巢。他不知道，因为更换管道就把它给拆了，里面2颗鸟蛋。我拿到蛋的一瞬间，我就知道这蛋可能是去年的。为啥嘞？第一，这个包浆有些年代的；第二，这个蛋特别轻，所以说应该是空心的。放到水里面，大家看一下啊，飘在上面。所以说这蛋呢，有些年代了，没啥用。因为正常情况下，你要下蛋是属于比较干净的，可能也就7、8天左右就下齐了，开始孵化，不可能这么脏。这么脏就说明有些年代了。放到水里面就和充气的一样，2颗情况都差不多，所以说这是废弃的。我是建议啊，如果说遇到这种在自家空调管道里面筑巢的话，尽量注意观察，一般也就1个月左右的时间，它们就学飞了，忍一下吧。现在因为城市的绿化减少，所以说它们也是没办法。而且这种鸟就喜欢在洞里面筑巢，所以空调管道就成了它们不二的选择。这2颗丢了吧，没啥用。5只小造粪鸡都长这么大了，嘿嘿，听到口哨就有反应了。这嘴巴是一个比一个大呀。这3个是上次去兄弟那里领养回来的丝光，这个是上次电工大哥给我的蛋孵化出来的小八哥，旁边的这一只也是
这2只是小八哥，这3只是丝光，胃口特别大，先给他们搞点吃的。这是他们今天的菜谱，整一个最大的，看一下你们哪位勇士一口闷呢？你来。哎，这一只可以，一口就闷了。那就给你来一个最小的吧。这家伙又饿了，再来一个。这胃口是真好啊，一口气干2个。你来一个。你来一个。这2个小八哥真的是顶级造粪机，刚吃完又饿了。这么能造嘞？就最前面的这一只丝光没吃了，给你搞一个小一点的。你咋这么斯文呢？算了，不吃给八哥吃，等一会儿给他喂点别的。这八哥应该是吃饱了吧？刚刚哪一只没吃啊？食物又来了。这个蛐蛐现在都喂的少了，因为不够他们塞牙缝儿。吃吧。这2个八哥啊，真是造粪机呀！你好，应该都差不多了。这一下全部吃饱了，有一只都准备逃跑了。来，站我手上看一下，看它长得多快，尾巴都这么长了。最近好多人不是问我要八哥，就是要丝光，这些都送不了啊，长大的全部放生。我也就顶多有多的鸭蛋呐、小兔子啊、小鸽子啊能送。别的这种要放生的，谁都不送。也希望大家能够理解一下。趁着现在天气好，这几天要开始让他们熟悉环境了，再有几天就能飞了。长得太快了，这2只小八哥还小，不过也长得特别快。熟悉一下环境吧，今天把狗皮膏药的豪华别墅都贡献出来了，让他们在这里看一下外面的世界，先熟悉一下。现在也不能飞，只能这样练习一下。今天我尝试把这个小鸡给放出去，让它自己玩。它跑到别人地里面来了，在找虫子嘞。看一下，它又钻进去了，说明里面藏的有虫子。挺聪明的这货，还在里面找。像这种油菜杆里面最容易藏虫子，蛐蛐啥的。我看一下有没有，我倒是没发现。不过他们的眼神特别好使，抓虫子是专业的。这货找虫子上瘾了，你们看他钻到哪里去了？哎，怎么不见了？哦，跑那边去了，又钻到别人玉米地去了。这不会和那只小鸡一样，喜欢刨坑玩吧？哎呦，还真是哦！赶紧走，等一会儿别人给你打死了。这别人种的红薯嘞，也就几天没有和大家见面，他头发都没了。最近这个压力有点大呀，还是熬夜了，头发都去哪儿了？换羽毛人家也不是从头上开始啊，好丑啊现在。而且自从上一次他在外面跑了2天之后，在手上站不住了。以前还能在手上待一会儿，现在一心想着到处跑。来试一下它的飞行能力，给我飞一圈，走。这个飞行能力好弱啊！等它的羽毛彻底换好之后，它的飞行能力就会特别强。所以说我现在都在纠结，到底是等它羽毛换好之后再给它放生，还是说最近把它给放了。反正我要带到山上去放，不然的话到时候跟那只二货一样，在山上跑了1个月，还把他同伴带下山，被别人给抓的关到笼子里面，那就悲剧了。所以说这一次要吸取教训。我发现所有的鸡不管是什么品种，它对于这个刨土坑情有独钟啊。这一只也是，今天出来之后到处找坑玩。哎呀，别的都还好，就是这个头发呀，实在是看着太丑了。
没办法看呐，怎么能丑成这个样子？这货目前自己找食物的能力，我是一点都不担心。他只要是出来，他都在到处找吃的，这是一个非常乐观的情况。看，他逮了一个蜻蜓，哎呦，一口就给他干掉了。所以说，在找食物方面，我们要对他足够的自信。最怕的就是那一种出来之后傻乎乎的，站在一个位置一动不动，要么就大叫，那一种很危险。这种还好吧？看一会儿搞了不少吃的。这货刚在这里捡了一颗玉米，我都怀疑这颗玉米别人撒药了。现在田里面只要玉米暴露在外面的，一般都是撒药的，要么就是毒喜鹊、毒野鸡，还有红嘴蓝雀的。那一种玉米不是别人种的啊，现在玉米都这么高了，而且要种的话是在泥巴里面，不会放在外面。放在外面都是有目的性的。把这个小鸡先带回去吧，别到时候还没给你放生，你被毒死了，那就尴尬了。